从来都不曾有原住民族真的付诸行动要选总统，林金英真的做了。大家好，大家支持我。 2008年曾经要选总统，不过没有通过联署门槛，也拿不出保证金。到了这一次，林金英又想闯关，依然面临老问题，没有机会选总统。林金英转战立委。来自花莲玉里的林金英，今年68岁，早在今年4月就先在台东动员原住民族人，以共祭祖灵为理由开始活动。这位来自花莲玉里镇大宇社区的林金英，原本在花莲从事珠宝买卖将近10多年，之后加入了不同的宗教信仰，走进竞选总部，看见许多不同宗教的特色。每次出现在公开场合，就是超吸情的混搭装扮，曾经想要选总统的林金英，回到玉里乡下，强调要跟农民站在一起。 对自己很有信心，我很有信心，因为我比较落实在民间农家的生活。因为我从事这个宗教的工作已经20几年了，所以我就会常常去了解民间。 除了林金英2012立委选举看见吸引年轻选民的脸孔，马耀比后就是其中之一。一同蓬松的卷发就是马耀比后最显著的特色。不过出现在公开场合的马耀比后不常有笑脸，因为大多出现在抗议批判政府的场合造势。 搞到这次的地方，再讲一遍，大声一点，不要乱讲了。批评总统辩论会没有原住民族公民团体提问，也批评政府剥夺原住民族的土地。他剥夺了我们的土地，抢走了我们的避难财团，做了一些不公不义的事情。别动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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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用这样的方式争取选票是马耀比后的竞选策略。我们最大的差别在于站在原住民主体，不分蓝绿，不分怎么样，唯有原住民最高的利益才是原住民。但是过去从来没有发生过，很难的改变。最大的差别就在这里，站在原住民自己的立场为原住民做事情。 曾经是纪录片导演的马耀比后争取学术界、艺文界的支持，许多歌手、艺人支持短片PO上网，也积极透过网络动员，按赞的人数越来越多。不过，不断累积的赞真的可以转化成选票吗？如果原住民也有某种茉莉花的革命的话，那是我们期盼的。网络上的按赞、网络上的支持，能不能够转换到选票，我们也不知道。 2008年下滑到4.21%，到了2008年下降到4.88%。全国平地原住民投票率比全国平均低14.6%。三年下来，平均投票率只有4.6%。2014年下降到4.6%。3年下来，平均投票率只有4.6%。还不到五成。那么，如果根据2008年中选会统计，全国具有投票权的平地原住民族人口有15万6050人，如果乘以3年来的平均投票率4.6%，到了2012年也有大约有7万到8万名平地原住民选民会出来投票。这些票要分给10个平地原住民立委候选人，其中有许多是现任的立委与议员，一般人认为候选人至少要拿超过1万5000票才有可能顺利当选。独立参选或小党推荐的候选人各自盘算，遭到国民党开除党籍的詹金福坚持选到底，一生迷彩装扮曾经在2005年末代高雄县议员选举中胜出，以亲民党身份当选高雄县议员。2010年又披上国民党战袍参选市议员，不过2010年的高雄市议员第12选区，詹金福不
过10000票的压力，认为自己是选民最好的选择。我准备了8个月的时间，我勤跑基层，走头路。我对借着选举充满着信心，因为人民的疾苦我都了解。没有政党奥援或是接受小党征召的候选人设定当选目标。我评估我要在花莲县要拿7000票，去外县市要拿到6000到7000票，我就有胜选的希望。
我现在还不敢确定说我的票有多少，我听说评估我们有十个人嘛，啊，那最后怎么样去评估每一个人大约有多少的票数才能达到这个数字，所以我还不能把它确定多少，可是我有在努力，我有信心，就这样子。所以我们预估15000是比较保险，因为这次人有十个人出来投，感觉门槛会降低。设定心目中理想的票数，有没有可能达成目标，就看选民愿不愿意一起配合达成目标。记者阿丽娜改算吴六台北市采访报道。